现在已经9点钟了，那我们就记者会就准时开始了。那我们等一下有一些手腕，那现在可能还在路上，但是我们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还是先直接开始。那首先先欢很高兴，然后各位议员啊，然后家长啊，以及媒体哦，都共同来关心我们这个台南野鸭特色公园的一个记者会。那我们先简介一下我们这个团体哦，我们在2017年的时候成立哦。那成立的初衷就是我们一群因为我们都有小孩哦，那我们都是一群爸爸妈妈，那我们就是有感哦，就是当时的台南市的公园哦，它的多样性哦普遍不足哦，那我觉得我们需要提出我们的看法跟需求，所以组成的一个团体哦。那这5年来，我们的确可以看到市府哦，那在公园上的建设是有一些进步哦，有一些进步。但是我们想要知道，就是全市的家长哦，那对于台南市政府哦，对于公园建设的速度啊，或者满意度啊，那他的感受是如何？所以我们在近期做了一份问卷。那问卷的结果，我请隔壁的我们另外一位家长一一来跟大家说明。那等一下，请我们的家长就是帮我们拿手板准备好。我们等一下讲完诉求之后，我们就先会有一个大合照。那我们这个问卷结果里面呢，就收集了724位台南的家长，这是在网络上为期2个礼拜的问卷。这724个家长，他们跟1000多个孩子共同对于台南的游戏场表达他们的心声。那我们看到大家对于台南市府所做的这些努力，我们是有看到的，包括大家给予正面的评价有13%给予正面的评价，但负面的评价高达83%。那大家觉得做得好的地方是看到说很注重安全性，但是如果你看其他的面向，满分10分的调查里面，安全性是5.3分，但其他的指标其实都不到4分。大家不满意建设的速度，大家不满意游戏场的设计，大家也不满意市府对于游戏场的重视程度。另外，大家也不满意说我们的游戏场没有倾听孩子的声音。那有很多的民众在这个调查里面，他们也表示说，他们现在礼拜天、礼拜六都是带孩子去屏东玩游戏场。那我们这份问卷调查的原始完整资料，我们也全部都放在网络上，所以大家想要进一步了解民众的意见，可以进到这份原始资料去看。对，那我们看到说，我们相较于双北、桃园，甚至邻近的嘉义、高雄、屏东，他们特色公园发展的速度，我们台南的市民觉得很努力的在追赶。那我们在今天这个记者会，也不是要批评台南市政府以及我们公园的这些建设的主管机关，我们是想要带着全台湾的这些经验，希望我们可以提出很正面的建议，让我们接下来的游戏场可以更符合孩子他们游戏的需求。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想要邀请我们家长这边往前，我们来前面好了。这边我们社团的家长代表到前面，然后我们一起就是用喊口号的方式，把我们今天记者会要提出的3大诉求，一起用口号的方式把它说出来。哎，那我们再来前面哈。等一下我们还会跟议员再合照一次，但我们现在先第一张。好。还有我们的家长，大家，这边，我要过去吗？我要过这一排，我过去吗？哎，这个孩子，小朋友，那边太旁边了。家长到后面来，下面举高一点。好，那等一下我们家长，就是我们今天有3大诉求嘛，那等一下我就我讲一句，然后大家跟我重复一次这样。那我先跟各位记者媒体讲一下我们的3大诉求，分别是第一个我们是要提高儿童游戏场预算，那第二个是要设立游戏场总部的机制，那第三个是儿少合心，落实公民参与。好，所以我们的爸爸妈妈都站好了，然后那等一下我们就以呼口号的方式，那我一句大家重复一次这样。好，那我在此我们提出我们台南野鸭特色公园对于台南游戏场的3大诉求。第一个，提高儿童游戏场预算。提高儿童游戏场预算。
设立游戏场总顾问机制。设立游戏场总顾问机制。儿少核心落实公民参与。儿少核心落实公民参与。好，谢谢我们的家长，好，谢谢我们的家长，好，谢谢。那请家长先暂时先回座。好，那我们讲完我们诉求之后，我们想要请我们社团里面的一些家长来说一下，为什么我们会提出这三大诉求？为什么会提出这三大诉求？那首先我们先请到是我们社团里面的家长，那同时也是职能治疗师的宜萱，我来跟我们说第一个诉求：儿童游戏场的预算要提高。各位参与的朋友，各位议员，大家好。我本身是职能治疗师，那我也是一位家长，我有一个4岁半的小朋友跟2岁半的小朋友。那我们很常在台南的各个公园到处玩。那我以职能治疗的角度来开始切入的话，我想要提一下，大家有听过感觉统合发展吗？对，感觉统合是一个很对小朋友很重要的一个发展过程，因为他们刚生到这个世界上来，他们就是透过一切的感知去跟外界互动，而进而产生了各动作的协调啊，或者是认知，或者是呢，甚至是人际互动，让他可以成功的去参与日常生活中的事物。那感觉统合发展很重要，公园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因为感统所需要的感觉刺激，基本上公园是可以提供的，像是荡秋千啊、溜滑梯、有沙坑、有草皮、有跷跷板这一些，有攀爬的一些器材，是一个很好提供感觉统合发生的一个地方。但是近年来我发现了一些问题，我们有跟家长建议说，哦，妈妈，小朋友呢，他多去公园里面去荡秋千啊、溜滑梯。可家长告诉我一件事，他说，老师，我们家附近的公园呢非常小，那溜滑梯好低哦。然后也没有荡秋千，那小朋友都不喜欢玩。那我有发现近年来好像是因为法规的关系，所以开始有一些公园的设施开始在拆除，然后游具跟游具之间的空间因为法规的关系，有一些游具甚至被拆掉了，没有再装回来。那大部分的游具呢，千篇一律都是罐头游具，他们的特色就是呢很低矮，顶多就是两边有溜滑梯，但是也是非常的低，那也没有什么荡秋千，也没有什么攀爬可以让他们有本体觉、前庭觉这些刺激的一些设备，那我觉得非常的可惜。那罐头的公园呢有一个问题，就是呢小小孩呢不爱玩，因为玩一下就觉得就这样而已，那大小孩呢又没办法玩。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国小的学生呢直接爬到罐头游戏场上面那种通，有时候有通道，或者是有围栏，然后他就直接挂在围栏外面当做健身器材，这样子爬来爬去再玩鬼抓人。这样很明显的会有一个问题，罐头的器材不适合现在的应该说丰富度不够，那不太适合大一点的小朋友玩，那小小孩又觉得又没有什么吸引力，那会造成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小朋友不太出门，因为外面不好玩，那都待在家里面看3C， 那造成一些肥胖的问题，体能也不好。那另外就是他们比较少去召集朋友啊，去跟一些小朋友做一些社交的互动，那他们在家里或者在学校可能人际冲突的部分就会在增加，这是目前看到的问题。那台南因为好玩的公园太少了，像刚刚我们的发起人有提到，很多家长都跑去屏东或高雄或嘉义南投都好，像我自己回台北也会去台北的特色公园玩。其他县市特色公园做的还蛮不错的，以屏东为例的话，他们目前有规划一乡镇一特色公园，那有规划了17座，他每一座都我觉得蛮有特色的，而且都还蛮好玩的。说实在跟对比台南目前是同等级的有2座，一个在盐水一个在港滨，即将要开幕，我觉得台南的特色公园还有进步的空间，那这进步的空间就需要公民的参与，还有提高预算，有游戏场总顾问这些机制来带起来。那邻里公园的丰富度也是需要
预算再提高，让我们的邮局可以更丰富。那目前大概就是这样子，就希望各位议员们，然后还有市府的这些官员们，可以帮我们再多争取一些预算，那让我们有一个完好的游戏场所顾问的机制，让我们小朋友有更好的游戏权，让他们的发展可以更健全。谢谢你们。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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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我这边也很简短的再进一步跟各位说明我们另外两个诉求以及它背后的原因。那第二个诉求是落实公民参与而上核心，那这个听起来其实它不只是口号而已，是我们真的大人常常都忘记说怎么游戏，然后忘记说游戏对孩子有多么的重要。可是你们只要问一下孩子，问孩子说你喜欢什么样的游戏场，你喜欢玩什么，你喜欢在游戏场跟朋友做什么，他们其实都可以侃侃而谈的告诉你，两三岁的孩子他们也都可以告诉你。而现在我们希望真的可以以孩子为主体来进行游戏场规划的设计，不是只是从大人的观点去看待游戏场而已，而是真的可以去了解孩子游戏的方式，我们才能真正的去设计符合孩子儿童游戏发展的这样子的一个游戏环境，也才能真正的去设计出孩子会觉得好好玩的公园。市府这边很努力的投入很多我们人民的纳税钱去建设游戏场，但为什么觉得做不到好玩？其实就是没有把孩子以及青少年使用者他们的表意权、他们的参与落实在游戏场的设计。而这些机制其实台湾现在已经都存在了，这些方法都存在了，我们只是需要把它落实。那第三个诉求是游戏场总顾问。那我这边分享几个数字给大家听听看，大家听听看它的逻辑是什么。永康公七公园80万，海德177万，公66300万，平实460万，大恩480万，水平470万，鼎美公园470万，公儿6800万。那这些经费的多寡是怎么决定的？他又决定说这些游戏场在哪里，这个选址又是怎么决定的？那我们刚刚有提到两三千万的这个盐水公20，它是西北很指标性的公园，或者是大恩所谓飞机的这个公园，它两个其实都设在殡仪馆或者是设在墓地的旁边。那另外公儿6最近花了800万建立，它的可及性也很低。另外永康总图或者是竹溪这两个很指标性的游戏场，如果大家去看的话，可以看到周六周日是人山人海，大家的反应很好，但就会觉得腹地太小。那另外我们看一些现在市民已经很经常兴趣的公园，不管是像水平温或者是奇美大都会公园、永康区的小桥公园、新营绿都心、中西区的南门公园、北区台南公园、振兴公园、东区东兴、小东、巴克里、平实公园，这边都因为种种各种各种是一样的理由，我们没有办法在这边现有的儿童游戏场去进一步的把它提升。我们并不是说刚刚提到那些公园全部都要有儿童游戏场，但我们希望台南这边可以比较有一个高位儿童总游戏场总顾问的这个机制，然后去做比较策略性的全市的这个规划，而不是单一的游戏场，可以看到整个城市怎么样可以更儿童友善，整个城市怎么样可以把儿童游戏的精神纳入。那我们认为透过一个总顾问的这样子的一个游戏场小组，这个现在也是桃园跟屏东他们的做法，他们可以针对全市的这些游戏场公园的资源下去做盘点，比较科学化的它的腹地大小、它的可及性、服务人口有多少、它附近的交通城市、它交通的设施有多少、它跟整个城市整体的规划关联性又是什么。所以我们希望可以透过总顾问的这个机制，把我们有限的儿童游戏场以及特色公园做更有效的利用。那以上就是我们的三点诉求。好，谢谢丽颖。那很感谢迪轩然后跟丽颖来阐述我们这三大主张然后给详细的一些内容。那的确我们也看到了一些问题，然后那各位媒体先进或者是议员参选人或者是现任的议员，如果有兴趣的话，我们把资料也都已经放在网络上，那大家可以详细去参与。好，那紧接着就是说，我们也很高兴啊，也很荣幸有
我们今天的这个记者会有议员参选人还有现任议员来共同来关心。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们可能就是各个党派，我们可能就是推一位议员或议员参选人来到前面来跟我们谈谈，就是你听完我们刚刚的一些论述或者我们这三大诉求，那您有什么建议或想法？那我们更希望就是透过这一次记者会的机会，可以希望议员们或议员参选们，你们可以把我们的意见带回党，你们的党团，影响更多的议员，或者是参选人们也可以把我们这些想法把它提出来在你们的政见上面，那给大家做一个参考检视。那因为真的很不好意思，今天参与的议员或议员参选人是蛮多的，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因为我们想要控制在半小时左右就结束，所以我们等一下发言的话先跟大家说抱歉的话，就是说我们每一个党派推出的议员或议员参选人，我们就是控制在两分钟的时间，那在一分五十秒的时候我的手机会响铃一下提醒一下大家，那所以大家如果听到之后就麻烦各位做个结论，不好意思，就是我们就是这我们就按照这个机制这样。好，那首先我们先请到民进党的沈正东议员来为我们做分享。很有请。好，谢谢我们，因为想说不要那个耽误大家的时间，所以呢就不一一称呼。那我想特色游戏场是正中一直上映以来，很感谢我们特色联盟的妈妈们一直都很关心，所以才会造就着我们中西区有第一座的鼎美特色游戏场，那也是由下而上。那我们刚才听到林智展议员这边也有福田公园也会来进行设置，而我们希望公园目前在陆续的一个在讨论规划，那也是跟我们特工盟都一直保持密切的联系，因为我们希望呢是由下而上来让大家听到，来让市政府听到我们大家所期待的游戏场的一个特色。而在整个以城市的论调来说，我们都知道古迹每个都长得不一样，所以要点线面才串联成一个珍珠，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我们的亲子悠悠馆也可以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做一个亲子悠悠馆的一个联盟，也就是说去讨论每一个特色的一个不同，而让大家可以用跳岛式的方式来去运行。所以我们希望特色游戏场也是用这样的一个辅导机制，用一个所谓的亲子跳岛式的方式来了解到整体台南市有哪些公园可以去游戏，那哪些公园是有造景的，是一个不一样的一个样态，让大家在每一个假日的时候不用说到同样一个地方，让大家都停在那个地方，让造成社区居民反而会对这个特色游戏场会产生反感。所以我想每一个地方都有一个特色，让每一个都不要变成假日的移民潮，而是每一个都跳岛式的去游戏，让我们的社区，让我们的游戏场，让我们的政府，让我们的公民团体都能够共赢共荣，让我们台南可以更好。以上，谢谢。谢谢林东议员，好，谢谢。好，没有。OK， 今天控制非常的好。好，那谢谢沈东议员，然后那我们紧接着我们请时代力量好的林议员来跟我们。好，我很简短的讲，其实我刚刚好时代力量党团也就我一个人，这个党没有党团，所以绝对是我代表。那今天很开心看到非常多老朋友冠杰，然后依莹，那名字跟我很像，刚才叫依莹，一直觉得是在叫依莹。然后宜萱是我大学同学，就是两个小孩的妈妈，我还这个如今努力中。好，那很感谢今天各位家长，各位最重要的今天的主角，各位小朋友，今天有办法来到市议会，其实议会也一直很努力的想要变成一个更可亲的空间啊，让更多爸爸妈妈可以带小孩进来。所以我们等一下可以看，我们也看一下议会环境哪里需要改善，还有一楼的那个厕所的增设尿布台，大家可以试用看看。那今天我其实听完刚刚这样子很精彩的简报，非常可爱的这个插画，那我是觉得过去呢，我其实曾经就这个不管是公园的修缮还是很重要的遮荫，台南真的太热了，公园的遮荫这个我们都对公路局对公所提出这个蛮多的质询，尤其是我们这边如永康区或是有去总图那边玩过，那边的遮荫设施真的需要改善，这个我之前在总咨询也提过。那但其实不管我们怎么看，包含公厕环境遮荫也好，游具修缮、游具更新，这些最终都还是要仰赖亲身下去玩的小孩。这已经不是我愿不愿意下去玩，我的身体结构就跟他们不一样，要仰赖小朋友
反馈回来最真实的意见。那在这边呢，作为时代力量的代表，也只有我一个人，然后就是很开心有这样子的机会跟依莹这边、跟怡萱这边、冠姐这边合作。如果有需要改善的部分，我都非常乐意担任把你们的意见带进议会、带上咨询台的这个媒介、这个桥梁的角色。所以在这边也很感谢大家今日的这个分享。那希望我们可以一起来努力，让所有的邮局、所有的设施，未来都能够越来越好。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议员啊。好，那我们紧接着请无党籍的许佑仁许议员来跟我们谈谈。我想三个诉求里面预算的提高有必要。屏东光屏东县的预算就5.多亿，那台南市只有2亿多，所以预算的提高在感情统合发展的过程当中，因地制宜的进行资源应用跟分布是很重要的，必须去思考选址的一个位置。那既然要思考选址的位置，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六都里面，我们看到台北市它在2016年推动了 Play for World， 对不对？目标是从游戏场到可以游戏的一个城市，他们也设计了一个选址之眼的一个盘点表。另外在新北市里面，他们推出了一个全民共融特色公园这样的一个施政重点。那桃园市跟屏东都有所谓的游戏场总顾问团队的设计，那台中跟我们台南都互之切入，所以这当然在我们的设计上，就会如同议员有提到，我在新东区里面看到的公和六高铁站的公和六800多万的一个新建，被周边的民众批判到不行，做起来没有小鸟依人的感觉，有点小不拉几的样态，对吧？所以这个东西是必须思考去改善的。所以我们认为所谓的游戏场总部的设计有其必要性。第二点，你们的一个诉求里面我认为讲得很好，就是说落实公民参与核心核上，了解孩子的需求，但是应该还有一个更深的一个概念，除了孩子的需求之外，阿公阿嬷带孩子去玩，爸爸妈妈带孩子去玩，身心障碍的小孩需要去做一些体验无感的一个体验的刺激，所以我们有必要所谓的全民共融的一个概念的一个推动。我想这是一个特色游戏场必须做一个整体规划的一个思考。我曾经想过，如果在我们的时间到吗 ？OK， 好，谢谢。好，谢谢议员。那紧接着我们请国民党代表王家珍王议员来给我们分享。好，谢谢哈，这个不称呼各位了哈。我拿了两个案子在手上，我们对于说建造台南市的特色公园，各党派应该是有志一同，没有党派的歧义在哈。这两个案子可以分别回应刚刚议员在讲的，一个是太热了，台南市的这个天气太热了，另外一个呢就是我自己针对我的东区，好，到目前为止并没有一个特色公园符合寓教于乐、符合亲子的诉求、符合妈妈们看待孩子们到外面去玩安不安全方方面面的想法，这样子的一个公园呢，坦白说我们台南市政府是付之阙如的。那当然我在提这个案子的时候，我也参考了像屏东，看到了屏东轰轰烈烈引起了各方去参与去玩耍的公园，所以呢我这边会邀请我们今天的主要的负责朋友，我会跟市议会跟市政府建言，请这位好朋友、这位妈妈、这位家长参与市政府在做特色公园，至少我们东区是用1000万。好，我那时候问他们的时候，一公顷多的土地，他们要用1000万来打造特色公园。马上我们大会要开议了，我本来就想着这个案子还要特别的去提醒台南市政府，不要给我罐头游戏。我刚刚在议会我们党团的时候还说哈，不要让我们只有传统的几个这个木马摇摇椅，你就交代敷衍了事了。所以呢，
我相信我们其他党团的成员朋友们也乐意，我们请我们的总顾问参与台南市政府特色公园的规划，以建旅，以真实的了解我们孩子们到底要什么，妈妈们觉得什么才是最安全最好的特色公园。谢谢大家。紧接着我们请民众党的代表，然后民众党议员参选的人，还有江明忠。各位议员先进来，以及现场媒体朋友大家好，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那刚刚大家可能会好奇说为什么我在上面，那我本身我其实参与这个社团的部分也是参与了多年啊，我本身也是两个孩子的爸爸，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就是变成说我实际上带着孩子去很多地方，包括去日本，或者是说去各地去看说他公园的情况，那我们深有很深的体验。那以及说我也曾经就是都是以家长的身份代表参与到很多的游戏场它的设计过程。那我们今天为什么会提到这三个诉求呢？那其实是累积多年下来的一个经验。那另一个就是说我们基本上整个台南的公园的情况就是缺钱、缺人，然后缺乏的民众的参与的。为什么说缺钱呢？刚刚其实议员已经有提到，就是说屏东都可以整个总预算都可以超过5亿的情况下，为什么我们台南还只有2亿？而且我们台南的公园数量非常的多，这件事情是非常不合理的情况。那缺人，为什么要缺人？就是刚刚提到的说我们为什么要有一个游戏场总部的机制，就是我们发现其实刚刚提到的永康总部的部分它是文化区，那可能在竹溪的部分它是水利区，那我们会觉得说主要负责公园的又是公务局，那这样跨局处的一个资源为什么不能好好的整合运用，就是大家可能各局处分行其事。那我们过去其实有讨论过说有没有机会有一个跨局处的沟通机制，但是后来发现说桃园跟屏东他们在导入一个总部问诊机制之后，它其实有一个很大的改善，所以说希望有机会比较。那缺乏参与机制的部分，就是我们目前的一个机制大部分还是行用公听会的方式，公听会其实在平常日白天举行，这件事许多的双亲家庭爸爸妈妈是无法参与的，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会希望说有那么一个透过网络，像现在有公共政策参与平台部分，希望可以有一个更好的参与。 OK， 今天我这边非常谢谢。好，那我这边我们也补充介绍一下，就是到场的议员或议员参选人，那我就按照以我的顺序啦，因为眼睛很快近视，不是近视的快老花，我可要走近一点看大家。那首先我们先欢迎，然后都李国毅李参选人参选人，民众党的洪月明洪参选人，然后您是蔡淑蔚议员的秘书钟秘书，徐市长议员的王助理。还有李赖达议员，李赖达议员，谢谢您，谢谢您。好 ，OK。是我有没有介绍到的，就是议员。你是参选？您是？我是李进豪。李进豪参选人，好，谢谢，欢迎你。好，那在记者会的接着我们要介绍我们的我们今天推出一篇一个影片就是我们有社团里面三个爸爸，然后也不止三个爸爸来献唱来献身，那我们有做一些我们就是改编杨静茹的分手快乐，然后唱出我们的心声唱出我们的心声，然后我们的家长可以看后面因为后面是段影片，那我们请民众师帮我们播放。牵着你公园走走，想
其实在这里，哦，就是我们争取了4-5年，哦，就是所以就是真的很希望，各位议员然后议员参选人可以重视儿少的游戏权这一块，哦。好，那我们在记者会的最后，我们是不是可以，请各位议员啊、议员参选人到前面，还有我们的家长，啊，到前面，那我们就，对，然后我们就是一样在一起呼口号，哦，希望把我们的心声，哦，传递到台南市政府。其实家长在前面，议会有挡在后面，没有，我们家长多举几看，几家长那怕进不去，这么多。